大家好，今天这集呢是我旅行中最喜欢的一个环节。旅人说呢，想要了解当地人的生活呢，除了把握公司楼，那最好不过的就是逛当地人的市场。今天要逛的市场呢，是位于哈尔滨南岗区革新街与果戈里大街交口的蓝河革新市场，也叫革新地下市场。那么如果你计划来的话呢，记得要买这里的槟榔葫芦和光头饼哦。现在我们要进去那地下广场，我们是从革新街的东南门入口进入。这地下市场呢有两层，基本上呢是以居民的饮食为主的综合市场，不知道吃的什么都有，琳琅满目，从肉类到海鲜，从蔬菜到水果，从各类的服食到各类的主食，应有尽有，而且是精品哦。我们现在在了那个地下市场，在此时此刻那红串非常多人一看哦。冰糖葫芦吗？好吃。这个吗？这个是什么？糖葫芦。糖葫芦一只多少钱？三元。看有这个好吃，来一只三元。好，来一只。相当好吃。相当好吃，非常好吃。啊，这么多东西这样猛。店家特别推荐冰糖葫芦。它是叫糖葫芦还是冰糖葫芦？冰糖葫芦。嗯，尝一下，我家的比别人家的好吃，味道不一样。好，谢谢。我们来尝冰糖葫芦。啊，这个籽是可以吃的。这籽可以吃的吗？老板，可以吃的。因为它是粘在一起的。哦，可以吃的。好吃。它是什么？好吃，谢谢你啊。当时呢，我们就边吃着冰糖葫芦边继续逛去咯。发现到哈尔滨名产，那小肚呢也是属于同哈尔滨红肠同等的风味产品哦。我们在酒店尝过，好吃，可惜过不了马国关卡哦。那此时的眼光呢马上被珠宝吸入地下二层，走看看去。最后呢我没拍呢，因为其实就是珠宝呢就是中国的翡翠玉啊。那前方眼前呢就是非常大的宠物商超市啊，行程时间赶紧，下回再看吧，上回一程。他榴莲是泰国榴莲了。当时呢，不远处呢看到人群在排队中，那么经验告诉我，一定是红牌店哦。排队哦，这间排队哦，不，传统的不行。好吃吗？好吃，太长了。哪一个好吃？啊，蛋糕和枣糕。蛋糕跟枣糕。枣糕不用开板。这个是这里的特产吗？对。读一下，一日十三枣，青春不显老，那就一定要买枣糕了。要吗？要排啊。因为我也不想要老啊。我们现在在排这个一不记，要买枣糕，排队。最好吃的枣糕。这时候我们来听当地人的推荐吧。加钱的有没有？他四块九。这个老式光头北三的最正宗。哦，这个。道外北三的就是比较正宗一些。哦。对。幸好问了他。老味道。老味道。老式光头。七八十岁的老人，小的时候就吃这种。哦，就是这当地人吗？对，哈尔滨人。好，谢谢你。对，这家最有名的就是老式光头，光头饼啊，它叫。早些年前在哈尔滨是一种很奢侈的点心哦，然后味道都很独特。这个是光头。哦。稍等一下呗。行。我们排队买这个一福记的老光头。大家快看，一烤出来就卖光了，这证明呢一福记的所有的糕点一定都好吃啊。最后我们几乎都买齐了一福记所有的糕饼哦。他找你是哦，谢谢。
哦，这里就是 wet market 哦，就是蔬菜啊。啊，这里出去是什么啊？果戈里大街吗？革新街。革新街，果戈里大街是哪一里？前面的。前面那一个。好，谢谢。我们下一个目的地呢，就是果戈里大街。果戈里大街有什么吸引游客们的呢？记得继续看下集哦。这个是地下市场。